不少国家都进入了老龄化社会，老年人的生活备受关注，就有一些乐龄人士到了暮年依然活跃，挑战年轻人都不敢做的事。这位80多岁的日本老奶奶岩室纯子，白天经营一间中式餐厅，晚上竟变身成为嗨翻全场的夜店 DJ。虽然在场的人都比他要小60多岁，可他一上台依旧能够俘获年轻人的心。岩室纯子是在70多岁时开始学习打碟，花了一年时间掌握技巧，并且擅长将爵士乐、古典乐和电音相融合。这位85岁的尼泊尔老人希尔赞则表示要挑战登顶珠穆朗玛峰。他曾在76岁时登上珠峰，成为当时全球最年长登顶人士。后来这一记录被80岁的日本登山家打破。希尔赞这次再度挑战，希望重夺这一记录。希尔赞说，目前唯一担心的就是天气状况。如果这次能够成功，他接下来将前往冲突地区，传达世界和平的信息。